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合金弹头4代。本期是一期投稿的小伙伴是百合子。从刚才的选人画面就能够看出来，他又是夹带了不少私货呀。选择的这个角色叫做老崔，不对，是特雷弗。本作发售于2002年。正值 SNK 的多事之秋，所以开发方面是韩方主导，替换了2个新的角色，一男一女，就是纳迪亚还有老崔了。元老级的角色只保留了马尔科和菲奥。剧情方面可以看成是外传性质的作品。主要对抗的除了叛军之外，还有与叛军联手的邪恶博士阿马迪乌斯主导的军事。综合来看，本作的素质还算是中规中矩。毕竟当年的街机玩家也见识到了同一时期的拳皇2001做成了什么样子。这个地方百合子做了一个镜头的缩放咱们见到了塔玛。可惜他这里只是客串登场。本作也是有分支路线的，第一关就有下方的路线，还有目前走的主要路线。主要路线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塔玛坐的车可以给咱们抵挡部分子弹。大家注意屏幕的左上角，上面写着任务1主要路线，这是百合子标注的，原本那里显示的是人物的得分。这个稿件百合子投了大概有3-4次他经常有需要改动的地方，比如说他突然发现备注的地方标记有误，他就回去重改，改完之后再投，千锤百炼嘛。这里是第一关的 BOSS， 这个 BOSS 可以叫做勇士号飞艇。音译的话是布拉格瑞斯，他的名字如果直译叫做勇敢的游击队员，原型应该是齐柏林飞艇，毕竟是上手的关卡 ，BOSS 难度不算高。要注意的就是目前机枪扫射。再加上对面有很多的跟踪导弹一起攻击。刚才百合子是不是又切了一个近景老崔好像是捋了一下头发呀。看见了英里，很遗憾，由于新加入的角色，英里也不能首选。其实百合子第一次投稿的时候我就发现了，视频的质感方面和街机版有区别。后来百合子介绍，它采用的是 PS2 平台的4+5合集，选择的也是高难度的模式。其实家用机的版本，由于操作方面的区别，还有设定的一些调整，玩家上手的话往往会比街机版要更难。这里拿到了一个新的载具，火箭车。这个载具竟然能够跳，这是我没想到的。它的主武器是一个火箭炮，发射的轨迹相当的夸张。
天无敌的功能还是和普通的载具一样。其实这次投稿之后，百合子大概写了能有1000字左右的文案。他上次也跟我说，上次投稿的文案我可能采用了不到10%。其实他写的文案是什么内容呢？就是关卡的流程当中很多非常细节性的注意事项，比如说某一个版面你需要站在哪一个位置，保留什么武器，甚至某一个坦克应该怎样处理，扔几发雷。我是觉得这些内容过于细致了，毕竟观看视频的小伙伴绝大部分都是普通的玩家。反正百合子合金弹头的水平我是学不来了，因为他比我不是厉害只一点点啊。如果只厉害一点的话，我还能够追赶一下，可是比我厉害了好几个层次啊，这样的话我就感觉到很绝望了。第2关是没有分支路线的，一直打就可以了。这个版面我反而觉得比较难，因为移动的范围受限。C 弹，这个 C 弹好短啊！幸亏不是我玩的呀，不符合人设。本关的场景方面总让人感觉似曾相识，前半段和后半段在初代里都见过。徽章是本作的特色系统，和分数的加成相关，对普通玩家没什么大用。这个地方百合子打得太稳了呀！换成是我的话，一路就莽过去了。而且手上现在有40发手雷啊，应该说是手上一个手雷都没有，不知道这4发手雷平时都藏在哪儿。这几个杂兵处理的也相当谨慎，我估计啊，就在这个地方吃过亏。这个场景玩过初代的小伙伴肯定不会陌生，说是致敬经典也好，但我理解是有点偷懒了呀，把1代的很多场景拿过来就用了，简直就是复制粘贴。这个坦克要保住，留着打本关的 BOSS。50发手雷了呀！这真的够 BOSS 喝一壶的了。刚才的几波杂兵，如果是我玩的话，我是绝对不会跳车使用老鼠弹的，肯定会让战车跳起来攻击。这里的斜坡真的非常适合使用老鼠弹，
还给了一个油，但是战车保养的比较好啊。哎，徐锦江老师是你吗？有一个说法，本作的艾伦是阿马迪乌斯博士制作的克隆体，这也解释了为什么这么多座的合金弹头，艾伦始终是出街之后又能满血复活呀。第二关的 BOSS 战，重型炮塔德拉诺。这个炮塔是分成几节的，看起来造型更像是一个火箭。有战车的话，打起来会安逸一点。500发的 H 弹，再加上50发的手雷，BOSS 就剩2节了呀。最上面的一层是艾伦亲自驻守，上面的主炮看起来和合金弹头2代大捷号的主炮是一样的，只不过颜色不同。这个直升机1代的 BOSS 摩根开过，只不过换了个套色，所以4代真的使用了太多的原来作品的素材了。第3关又有了分支路线，这里百合子走的是下路，这个地方要面对不少的雪人，不应该说是雪人，应该说是雪怪。前面的熊大是很好的帮手，他每次平 A 都是2段，每一下都可以击倒一个雪怪。一个平 A 打倒了2个，刚才百合子也给了镜头。故意的通过走位把雪怪压向了熊大。雪怪的攻击方式实在是太讨厌了，跟踪，这是什么科学原理呢？吐出来的雪球具有跟踪效果，无法理解呀。又是一个斜坡，所以给的又是老鼠蛋。这些雪怪也是有套路的，把你冻住之后，然后掏出来一个大的鼓棒，直接一记暴击。我有一个疑问啊，这个场景是大瀑布，边上有很多的可以落脚的岩石，这些坦克是怎么上来的呢？向上跳的卷轴真的比较适合使用这个载具。不能再往前走了，右面就是悬崖了，需要跳了。这里的板背得多熟啊，敢这样操作。哇，这个火箭车吃什么了呀？出了一串啊！这个地方倒是能打到这台火箭车，但是效率不高。
跳到最高点的时候，贴图穿模了，所以能够打到对面。载具被打了一下，现在输出只剩一半了。我记得以现在的状态，如果捡到一个油箱，另一个手臂也是补不回来的。刚才对面的那个小兵好狂妄啊，使用枪托来打机甲。Are you fucking kidding me? 百合子又夹带私货了。第3关的 BOSS 钢铁号，我刚想说这可能是摩根作为 BOSS 登场最早的一次，后来想起了6代的第2关。刚才钢铁号在他的身体中下部位伸出来一个电锯是，这个攻击方式我同样是不能理解的。你这和在宇宙里的机甲作战安装了一个流星锤有什么区别啊？又是枪又是炮的，然后突然掏出来一个电锯。本作的关卡数量也是6个。第4关的流程还是比较长的，同样也是2条路线。2个路线感觉又是致敬了2代和3代，其中一个路线走的是木乃伊的路线，感觉就是2代的风格。另外一个路线是僵尸路线，又是3代的要素。这里又是一个新的载具，不过原型在2代也出现过，只不过当时是生物，在这里做成了机械的。这种载具就像骆驼和大象一样，它是不能够给你抵挡伤害的。好处就是相当于多出了一个无限子弹的 H 弹。打的真是步步为营啊！这里就是分支了，上层的路线就是僵尸城，下层的路线就是木乃伊。木乃伊还有捆了一半的，应该就是伤兵啊，跑得比谁都快。大家看上面的标注，百合子给这条路线起名叫做坑爹路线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2条路线比较的话，木乃伊的路线比僵尸路线要难出很多。好处就是能够打到的分也多。不过我感觉百合子还是比较实在的，要分有什么用啊？这里跳上去，场景就切换了。终于是舍得扔了几个手雷。
刚才这100分不拿也罢呀，感觉得不偿失，付出了好多子弹的代价。绿色的杂兵就相当于口袋木乃伊大师，他们扔出来的就是木乃伊球。扔出来的时候嘴里就有台词，就决定是你了，木乃伊。小智要是有一把机枪，也不至于那么多次大会拿不到冠军啊。家用机的版本和机器版比有一个优势，它是可以开自动连发的。对于我这种手速不足的玩家帮助很大呀。老崔近身的攻击是跆拳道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角色不如直接就用金馆长。毕竟后面的作品里边也加入了克拉克、拉尔夫还有利欧纳。哇，这个场景我的天哪！死去的回忆又开始报答我了，让我想起了变成木乃伊之后极限跳去拿神灯的日子。我当年玩合金弹头2代的时候，看见别人去拿神灯，我就感觉真是太疯狂了呀！那毕竟只是分数而已，他又不讲命，为什么要冒着生命危险去拿呢？给了一个解药，那说明前面就到了这个版面的尽头。遇到一个小朋友啊，左边还有2个看热闹的。百合子又皮了一下，等2个木乃伊走近了，一枪射2个，一枪射2个呀！这是我追求的最高境界。有只狗子跳下去了。这2下攻击中了也没什么，不过你的武器就丢了呀。集约下来的弹药是为了后面喷 BOSS 用的。17发 BOSS 战大约翰。大约翰本来只是一个娱乐装置，但是被邪恶的阿马迪乌斯博士改造成了作战机器。打到弹尽粮绝。蓝色的瓶子里边是道具的补给。这地方如果给10发雷就好了呀。
给了2瓶破解药有什么用？又给了一个医疗包，还不如解药呢。打完，那好吧，本期时间差不多，就先给大家录制到这里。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半期再见。